刚一下来发现2个鲍鱼，哇的天哪，这竟然一下抓了俩呀，还吸得好紧啊！哇的天哪，特别的好看，这个肉也是特别好吃啊！收了它，哇塞，又来个大猫眼螺，正在推沙子，这个沙子太硬了，它推不动啊，这个必须把它给挪一挪，拿回家。快看这个大肉，挪的也特别过瘾的啊，还长了2个小胡子，必须把它给收掉。我的天哪，这是啥呀？海鳗鱼一条。我的天哪，这个海鳗鱼可厉害了，看看有没有5斤啊？这个特别的大，我的天哪，会不会咬人啊？太厉害了这个啊，我有点太滑了，抓不着它。正在直播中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。